捋历史 ，relax， 轻松聊历史。今天呢，来跟大家聊聊嘞台湾的学运史。最近呢，爆发所谓的青鸟行动，那可以想见的，未来这几年呢，青岛东路应该会非常的热闹。那由于参与的很多都是学生，所以呢，也有人称之为青鸟学运。其实21世纪的台湾呢，我们对于民主呢已经习以为常，好像它就是与生俱来的一样。不管是大小的选举啦、公投的议题啦，充斥着我们生活。但是台湾能够走到现在所谓的亚洲最民主的国家，除了社会风气的推动啊，国家力量的进步啦，还有在上位者的努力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讲一下台湾发生的第一次大规模的学运，没错，就是传说中的野百合学运。我们说如果从纵观所谓台湾的民主发展呢，野百合学运呢，无疑是台湾民主化的关键力量之一。OK， 我们先来聊一个当时的时空背景。好，我们现在立委的任期是几年？是四年嘛？但是以前呢，立委的任期呢，一届其实是三年，是在第七次修宪之后。我们说第七次修宪是在阿扁总统在位的中末期了。好，当时他们这个修出来的，包括我们说立委减半，还有呢，立委的任期改为四年。那但是呢，我们回到我们说这个当年的时代背景，当年这些老国代也好，老立委也好，他们都是第一届当选，然后碰上了国共内战，所以呢，第一届的立委呢，就从1948年一路当到了1992年。你敢动得掉？你受得了吗？当了四十几年的立委，从来没有改选，你受得了吗？啊，你动不掉要怎么办？那就改革咯，对不对？甲变嘛，咱甲变嘛 ，OK。但是在那个戒严、动员、戡乱的这个年代，好，我们说基本上人心惶惶，对于政治议题呢，不要说碰了，连提都不敢提。好，举个简单的例子，1960年的时候，当时雷震就跳出来反对蒋介石总统三连任，而且准备筹组所谓的中国民主党。OK， 只是在那个白色恐怖的年代，不论你主党的行动、想法、理论有多么的正当，下场就是狼掠楚天，鸡鸭掠到无半只，好，全部以包庇匪谍、煽动叛乱的罪名，判刑入狱，而且关了十年。但是呢，随着二十世纪末期，我们说自由的浪潮之风啊，在全世界吹起，吹倒了柏林围墙，连苏联都解体了。那台湾当然也不能置身事外。那70、80年代的各种党外的运动呢，不断的在兴起。那追求民主的这些前辈、这些神拜，他们不畏惧死亡，不怕官，不怕死，不怕警种，他们超越了恐惧，要追求这些所谓的民主、自由、人权的理想。随着1986年民进党的成立，台湾呢也迎来了后续的解严，而有更多党外人士呢也借由所谓的增额的补选，增额的选举，那逐渐呢进入了国会的殿堂，代表台湾人民发声。但是这是不够的。OK 啊，这边补充一下，什么叫增额补选？简单来讲呢，就是1948年第一届选出来的立委，总共有759人。那1949年到1950年呢，因为我们说共匪窃据大陆嘛，国民政府拨迁来台，所以1949年到1950年呢，陆陆续续来台湾报道的呢，总共有557人。好，总共本来有759人嘛，那来台湾报道有557人。但是我们一开始就有讲到，第一届真的当太久了，从1948年到1992年，总共当了44年。那这44年为什么不改选？因为就是法统。什么叫法统？我们知道蒋介石撤退来台湾嘛 ？OK， 好，那当年呢，我们说中华民国原本应该是秋海棠加小番薯嘛 ？OK， 好，或者说从中华民国变成了中华民国 ？OK， 那蒋介石当年呢，把这些所谓的国代立委带来，为什么叫法统？因为他们象征的是中国的民意，就是这个中华民国的民意。OK， 所以不能改选。好，我们继续拥有这块民意。好，虽然共匪窃据大陆，但是这个民意在我们这边，我们是民主的，所以因此呢，他不能改选。OK，
那至于为什么后来改选的动员戡乱时期的两款，好，我之前在讲李登辉六次修宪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讲过。好，那我回到我们来，我们继续讲哦。回到我们这个刚才讲的这边，好，那来到台湾这557个立委嘞，随着岁月的流逝嘞，他们也在流逝。那流逝到后来嘞，无法达到法定的开会门槛啊，比如说二分之一出席，但他们已经大部分往生了。好，根本就不够这样子的人数，所以开始有所谓的增额补选。好，按那条好吧。那很多党外人士啊，比如说像啊黄信介啦、康宁祥啦、许世贤啦，好，这些人呢，他们就借由补选踏入了国会的殿堂。那国会有人努力嘛，民间也需要力量啊。所以台湾早期呢，除了万年国会以外呢，还有万年国大，而这群国大立委呢，他们是从老然后当到更老。甚至当到都躺在担架上面哦，然后什么尿袋啦、打点滴啦，哦，但是就是反正拉到这边啊，投个票，然后橡皮图章结束吧。那这个有多荒唐？根据前行政院院长谢长廷的回忆，谢长廷呢，他在1989年也是透过补选啊，这个进入了立法院，好，当立委。那他说哦，这些老立委哈，疑似有。患有失智症，好，明明十分钟前才跟他打过招呼，就十分钟后再见面了，好像初次见面一样，他根本不记得你是谁。然后他们举手表决的时候，明明表决的是立法院自己的内规，却口口声声说，我支持新政院，我支持新政院，我支持新政院。而这144个资深的立委当中，能够答对3+7等于多少的呢？只有一半。好，这都谢长廷讲的，不是我讲的哦。能答对37+8等于多少的，大概只有2.5%到3%。好，能够答对37+88等于多少的，只有16个人做得到。所以将国家前途交给这群万年老立委、万年老国代的身上 ，OK。社会上已经有不少的声音了。那1990年从未全面改选过的国民大会，他们当时还投票，自行投票通过所谓的临时修正案。哦，那这个呢，就是国会的这个国大的自肥案。他们呢，这个临时修正案通过什么？延长1986年所选出来的代表，哦，延长他们的任期。延长成9年，那这个动作呢，让台湾当时的年轻人受不了了。好，我们说1988年啊，这个1月13号，蒋经国逝世嘛，那李登辉接任当总统，台湾的社会包括这些肃杀气氛呢，从蒋经国晚期，其实已经开始松动。那再加上李登辉当时虽然他没有掌握绝对的权力，但是他名义上还是总统。所以在这样子的氛围之下，1990年的3月16号，有9名台大的学生到中正纪念堂拉起了布条：“我们怎么能再容忍700个皇帝的压榨？”指的就是国大代表。然后他们举着白布条静坐抗议。那边呢是在博爱特区的附近，然后根据法律的规定是禁止进行集会游行的，所以这些学生是很可能被警察驱离的。于是乎嘞，收到消息的包括学运人士啦、社运人士啦，以及媒体记者，立刻前往支援。隔天嘞，这些学生成立了指挥中心，这些学生跟老师啦，他们成立了指挥中心，发动了所谓的柔性罢课。OK， 然后很多这个台大啦、这些学校老师嘞，他们宣布从19日开始一周，我们将上课的地点改到中正纪念堂的广场，并且定名为民主教育周。那当时大概有200个学生呢进驻到广场静坐，而围观的民众已经突破了2000人。在媒体的推波助澜之下，学运领袖发表了4大诉求，包括第一，解散国会，建立一元化的国民大会制度；第二，废除动员戡乱时期临时条款，重建新的宪法秩序；第三，召开国事会议，这个国事会议是是不是的会，好，是不是的是国事会议。那第三，召开国事会议，全民共谋体制，好，全民共谋来解决这个体制上的危机。那第四嘞，提出民主改革的时间表，哦，呼应当时我们说民意的潮流。那学运代表嘞，要求当时的总统李登辉以及行政院长李焕于21日前嘞，
答复我们这广场群众所提出来的四大诉求。那后来呢，学生的校际会议呢，也提出野百合为这一次运动的象征，所以我们就称之为野百合学运。那因为野百合学运呢、啊，所以那时候还有一些相关的歌曲跟野百合相关的。OK， 我记得有一个叫黑名单工作室，他们当时还出了专辑里面有两首歌，就是在讲野百合学运。好，包括这个有一首叫逆灯回，好，逆灯回 ，OK， 就是在酸李登辉嘛 ，OK， 哦，还有另外一首歌名就比较难听啦，类似什么老贼不死之类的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回到1990年的这个时代，哈，那1990年的3月21日，是一个大日子，哦，这是李登辉正式当选总统的日子，之前呢，他是继任蒋经国最后的任期嘛。OK， 好，那就在我们说3月21日这一天，李登辉正式当选为总统，而他也在这一天内邀请野百合学运的代表总共53人到总统府跟他们讨论。在那个时代，台湾虽然已经渐渐的走向民主的道路，但是跟高官见面呢，还是让人一种担心害怕的感觉。你哪知道刚没有裂开，特别你见面的又是总统。那台学生代表呢，一方面担心被摸头，啊，摸头知道，哎呦，你真调皮啊，哦，这完全是人与人之间非常幽默的互动，不用过度讲。好，那学生代表呢，一方面怕被摸头，无法向啊这广场的同伴交代。那另一方面呢，也不知道，这个新总统到底他是形式主义，还是真的有心要解决问题？那或许哈，这就是台湾人喝文的所在啊。好，国会在冲撞，然后呢，民间有力量，而执政者呢，又遇到了百年难得一遇的政治家、谋略家李登辉先生。那李登辉先生呢，在野百合学运这一年呢，他严格说起来叫多事之春。为什么？他在当时在选所谓的总统、副总统呢？他在副总统的提名上呢，提名了李元簇，引起了国民党党内非主流的不满。所以支持李登辉的叫做主流派嘛，反对李登辉的叫非主流派。那主流、非主流呢，爆发所谓的二月政争。那一连串的政治角力呢，在所谓的七大公八大佬的斡旋之下，那终于李登辉还有这个李元簇顺利当选了总统。那但是他当选总统，但是有大权在握吗？没有。当时党有李焕，政有余国华，军有郝柏村。好，行政院啊，这个党的秘书长是李焕嘛，行政院长是余国华。哦，那所谓的军方这个国防部长是郝柏村。那李登辉当时呢，即便是当了总统啊，但是党政军大权始终在他人之手，即便有心想要改革，但是就是少了力量。那后来李登辉也讲嘛，当年野百合的声音呢，让他有了改革的正当性跟力量。那虽然呢无法当下就立刻马上达成学生的诉求，但是他也展现出改革的决心。OK， 那回到学生代表与李登辉开完会后，回到总部，因为当年没有直播嘛，哈，哎呦，你真调皮哦，这完全是人与人之间幽默的互动，不用过度解读。OK， 那回到了广场呢，学生代表为了证明没有被摸头啊，哎呦，你真调皮。回到了广场，学生为了证明他没有被摸头嘞，所以把他们在会议当中的影片播放给广场上面的学生看，并且嘞各校进行分组讨论。那最后各校代表嘞，他们用投票决定这个运动到底要继续还是撤退。最后以22-1压倒性的票数决定，我们说啊，这个宣布撤离中正纪念堂。结束了前后为期6天的野百合学运。其实这短短6天的野百合学运是台湾迈向民主的关键力量，当然了，也是李登辉总统内让台湾迈向全面民主化的一股力量。随后我们说李登辉召开了国事会议，包括修宪、终止动员戡乱时期临时条款，还有中央民意代表全面的改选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李登辉他除了所谓配合这个利用野百合学运当时所造出来的声势，
正所谓风助火势，火助风威，还有包括所谓的民进党这些人 ，OK， 你现在可以称他们叫侧翼啊。好，我们现在骂人叫这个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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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绿营侧翼嘛。那当年呢，这些人呢，他某一种程度上就是李登辉的侧翼，然后风助火势，火助风威，达成了所谓民主的改革。而回头看这些野百合世代的代表，很多人依旧活跃在台湾的政治舞台。好吧，你说包括高雄市市长陈其迈，台南市市长黄伟哲，嘉义县长翁章良，还有这个现在的立法委员范云、李坤哲、钟嘉宾，前立委郑丽文、郭正亮，都是当年野百合的成员，或者是参与野百合运动。哦，还有我们现在的行政院副院长啊，前这个文化部部长郑丽君，他也是野百合世代啊，反正就是竹繁不及被宰啊。那野百合的成功呢，开拓了校园内更大的民主空间，那学生呢也不再这么畏惧政治，有助于台湾社会的民主化。那台湾人期盼了近400年才有台湾人当家做主的时刻，人民可以用选票把你送上政治舞台，也可以用选票把你拉下来。人民需要的是专业的政治代理人，而不是博声量的政治网红。请记住，耳奉耳禄，民脂民膏。立委诸公啊，耳奉耳禄，民脂民膏。Release，release， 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按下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各位网络的观众朋友，时隔5年之后，吕杰的 YouTube 频道又重启了。那喜欢聊历史的朋友，喜欢聊时事的朋友，喜欢听吕杰聊天的朋友，欢迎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订阅吕杰历史，正极天下，散播欢乐，散播爱，救命！